结束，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香果甜，喝着露水，靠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。放得开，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让累人的工作见鬼去吧，让催我的客户见鬼去吧。我要跳舞，我要跳舞。哇哇哈哈。哎，熊大，他在干啥呀？那么开心呢？这个俺也不知道啊。哎呀，好爽呀。喂，李老板，我正准备去砍呢，马上马上，您放心，绝对没问题。开工。他走了，快快快，俺俩进去看看。好。好像没啥危险的吧？让俺先试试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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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恶的臭狗熊，是光头强，快跑啊，快给我滚臭狗熊。我的跳舞毯，我的跳舞毯，还好没事。哼，臭狗熊，要是把我的跳舞毯弄坏了，我跟你们没完。对了，既然这两只臭狗熊也喜欢跳舞毯，不如臭狗熊来跳舞吧。嘟嘟嘟嘟嘟。
啥声啊？好听，好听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！我！熊猫，你想干啥？小蛋，你听，这是光头强家里的那个声音，走，看看去。熊蛋，等等哎！啊！哎呀！这不是那个会唱歌的东西吗？蹦哒哒蹦呀嘛，蹦哒哒蹦！小蛋，小蛋，快过来，咱俩一起玩。我去！有了音乐，我就再也不会为了臭狗熊而烦恼了。嗯，哎呀，不好，光头强又在砍树了，我得赶紧找到熊大他们。喂，喂，熊大，熊二，熊大，别跳了！光头强，俺就知道他不会这么好心，原来是想让俺们玩这个，他好去砍树啊！可恶，俺去教训他。等等，熊二，你去带光头强来跟俺们一起玩。啥？一起玩？没错，你们待会儿就知道了。啊！我完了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别过来！你们以多欺少，以大欺小。放心，俺们是不会欺负你的。俺只是想跟你比试比试。比什么呀？跳舞。跟我比跳舞，咱们打个赌怎么样？啥赌？这个嘛，如果我赢了，让我砍树一棵，一百棵，笨熊。那如果你输了呢？如果我输了，要是我输了。我就栽一千棵树。啥？好啊，那赶紧开始吧。两只笨狗熊居然跟我比跳舞，光头强好厉害。臭狗熊，看看我的分数吧。满分，太厉害了！这对我来说小菜一碟。那么我去砍树了，在我砍够一百棵树以前，别来打搅我。头强，等俺跳完了再砍也不迟啊。
兄居然也跳得这么好，想不到天外有天，人外有狗熊。对了，我拿的是满分，不可能会输啊，顶多打个平手。什么？耶、yeah! ！超满分！破机器，该耍我强哥！让你耍我，让你耍我，让你耍我！破机器，烂机器，破机器，烂机器！光头强，快点啊！1000颗呢？知道了，催什么催呀、啊？可恶的臭狗熊，嚣张个屁呀、啊！